欢迎收看3月13号的大新店地方新闻，我是郑门琪。首先，请来看今天的新闻提要。皮雕彩绘老师李明燕每周五都会到南港高工教导特教生，亲切的教学方式让孩子快乐学习。因为基因缺陷，糖宝宝女孩如婷口语能力不佳，但她拿起画笔画出她生命里所经历的一切，用画来表达内心感受。素人画家吴文月无师自通，他的蜡笔画从无到有，凭着一股热忱与兴趣画出自己的特色。下城社区发展协会投入砖雕创作，并且将作品打造成一面砖雕墙，具有浓厚的在地人文色彩。今天的新美美食通要带观众朋友们到板桥品尝有30多年历史的霸丸。皮雕彩绘老师李明燕在因缘际会下进入南港高工教导特教生，而这一教就是5年。在教学上，除了让孩子学习皮雕工艺，更重要的是希望能够培养合作和助人的态度，所以他以分组的方式让孩子能够互相学习与交流。他说，这些学生就像是自己的孩子，而学生更是把他当做了自己的老妈。每个礼拜五下午2点，皮雕彩绘老师李明燕便会来到南港高工为这群特教学生上课。而为了让孩子除了学习皮雕工艺之外，还要懂得合作和交流，所以他采取了分组教学方式，告诉孩子除了自己学会之外，也要知道该怎么帮助别人。他的同学教他，他反而是我教他没那么快耶，他教他就很快。所以我们就后来就都是用这样的模式，就是两个人一组，然后就互相一起做，就互补啦。其实有时候他敲不行，可是呢，他在上色就可以上很好。那另外一个他可以敲很好，可是他上色，就是真的是互补。这堂课从上色开始，明燕老师仔细地说着每个步骤，从棉花的拿捏到如何将颜料涂抹在皮革之上。孩子们在听完之后，随即动手做了起来。会来到这里教学，是因为过去自己的小孩也在这里念书，让明燕老师有了这份机缘进入港工教导特教生。一转眼的5年过去，他说和孩子之间就像家人一样，是孩子给了他开心的全员。我觉得是孩子给我东西。那我跟他们在一起，我每次来上课我都很开心，就是说他们虽然有一点天生上的不足，那我看到他们家长还有学校老师，然后主任还有校长他们对他们的爱，我就觉得说，让我是学习啊，那我所以我就很开心。我每一学期他们问我说还要不要续聘，我都说好。明燕老师会把每一个同学教到好，就算他天生不是学习的料，也要会教到好。所以我蛮喜欢上明燕老师的课的。很亲切，就是很照顾我们了，对，就很像老妈一样照顾我们。除了皮雕教学，明燕老师为了让这群特教学生能有更多元的接触，与学校商量之后，利用闲置空地开辟了一处开心农园，大家试着将菜苗种入土壤之中，而这也是为了让孩子学习照顾和负责的态度。虽然是因为皮雕教学和孩子结下了缘分，现在的明燕老师更享受的是欢喜奉献的快乐，而这也正是施比受更有福的写照。记者杨邦友、张芳琪台北采访报道。在唐氏镇基金会天生我才大安站的墙上挂了许多用色丰富、线条大胆的画作，不少人一看到这些画都会赞叹不已。而当得知这些画其实都是出自一位糖宝宝女孩如婷的手，更是惊叹。虽然因为唐氏镇如婷无法顺畅地用口语表达，但她却能够用画笔传达自己的内心感受，真性情的创作让她的画充满了缤纷色彩和无限的爱。发出猫咪的喵喵声，这是如婷高兴时的表达方式。因为她最爱的就是猫，所以她觉得自己就像一只猫，像猫咪一样的跟老师撒娇，一会抱，一会又将头靠在老师的肩膀上。她的画的当中，像会有呈现出很多动物的部分，比方说是猫头鹰啦，或者是说小精灵啦，其实这些都是代表人物，有可能是她自己，或者是她姐姐。对，就是说他把一个人物他画出来的，他并不是真实的你，他是画出来是你在他心目中的
那一份感觉是什么？因为染色体的缺陷，如婷是一位唐氏症患者。虽然在口语表达上不是那么的顺畅，但她用画笔来表示内心的感受。在唐氏基金会的天生我才大安站里头，挂了许多如婷创作的绘画。丰富的色彩，毫无拘泥的构图，是如婷画画的特色。色彩非常的缤纷，五颜六色，多彩多姿。其实在画中我们也可以看出来她这个孩子的如婷的个性是什么，他的心情是什么，他的人生是什么。所以从他的画的用色部分还有线条的部分，我们就可以知道说，哦，其实他是一个很活泼很开朗的孩子。因为到大安站加入手工皂包装的工作，所以如婷画出了老师在教学员们的情景，而他则是一旁的小精灵，快乐地飞舞在这个环境当中。为了让如婷能继续着他所喜欢的画画，如婷妈妈安排了美术老师来家里教学。而谈起如婷学画的过程，妈妈说不少老师一知道如婷是唐氏症还没教就放弃了，幸好还是遇到了一位好老师，让如婷的画画天分没有被埋没。那个老师跟我讲一讲，杨妈妈，我告诉你，你的女儿哦，我不用教她，我只要讲个故事给她听，或是说你礼拜六礼拜天你去哪里啊，你最喜欢的是什么，她就展现在图上面。有句话说，上帝关了一扇门，必为你开另一扇窗。这位唐宝宝女孩如婷，虽然很多话说不出来，却能用画笔彩绘出她生命的种种。唐氏症并没有为她带来灰暗的世界，取而代之的是五颜六色的缤纷色彩，还有那最真性情的创作。记者杨邦友、张芳琪台北采访报道。接着来认识新店的一位素人画家文月。文月从来没有拜师学艺过，不过他用蜡笔画的鸟类惟妙惟肖，令人惊艳。他总是利用空闲时间自学，甚至是牺牲睡眠来创作。他说，接触蜡笔画的这十年时间，他就是靠着自己一笔画，慢慢摸索出了自己的一套绘画哲理。台湾蓝雀栩栩如生，停歇在树枝上，不仅表情生动活泼，身上蓝紫色的羽毛色泽也表现得相当细致光亮。这幅画的作者是这位素人画家吴文月。吴文月擅长以蜡笔作画，接触蜡笔画大约有十年时间。从未拜师学艺的他，只因为日本友人送了一盒蜡笔，怕浪费，就这么画出了兴趣和心得。日本朋友他 送给我，他想说要送给我女儿画，结果女儿又不想画，不想画，他就笑了两三，他不画。他说我想想啊，我干脆我自己来画画看看，说不定可以那个可以画起来。虽然小时候曾经随手涂鸦，但吴文月对蜡笔画根本是一窍不通。于是他土法炼钢，从周遭静物、生态剪贴下来的图片，甚至利用拍照方式取得灵感，再将这些景物画成了图画。不知道要去找谁拜师，我想说我纯粹是兴趣啊，是从那个一张白纸啊，从没有到有，把它画成有花，因为我喜欢的花，喜欢那个蝴蝶啦、鸟都很喜欢啊。我想说我喜欢的，我不如把它自己画起来，画起来可以永远观赏。从没想过要画出什么成就，只是把画画当成一种休闲跟乐趣。因此吴文月靠着一笔一画自己慢慢累积经验和技巧，不管画法对不对，也不在乎别人的眼光。吴文月始终坚持自己的信念，乐在其中。我都把睡觉时间牺牲在这里，然后画画，这一画就兴趣了，对啊。然后一张画，每一次画画了一点的话，就开始第二天马上又拿出来看，看我昨天画的是怎么样，是完成到哪里，有需要改进吗？都是完全有自己的构想。吴文月的创作从未裱框，只是整齐地摆放在文件夹里头，当成自己的一种收藏。他说，只要偶尔有朋友看到他的蜡笔画，给予称赞与欣赏，他就很开心很满足了。记者陈平、张曼琪新店采访报道。新店区下城社区发展协会邀请豪芒雕刻家陈逢显在社区开办砖雕课程。最近发展协会将近年来的砖雕作品砌成了一面砖雕墙，并且将地方上的特色，像是荷花、三合院、柚子等融入图像当中，借此来呈现出在地的人文历史风情。而居民们也因为一起努力合作，更加的团结。
下城社区一处原本不起眼的水泥墙面，最近变得艺术感十足。这里是新店区安康路一段281巷巷口处，一块块的砖雕镶在墙面上，让整面墙焕然一新。而且这个砖雕墙还是由下城社区发展协会的里民们共同打造，将最具代表性的人文历史产物带入图像中，成为了一幅漂亮的画作。包括了位于辖区内的台大安康农场最著名的荷花，以及当地主要山脉，另外还有难得一见的三合院柚子树等等。大尖山是永远在这边的，我们把它纪念在这里哈。啊，像那个三合院就是说，安康路二段过去，或是碧潭桥头过去，都是有高楼大厦啦。啊，然后我们这个三合院哈，只有顶下层还有三合院。所以我们还是要把它纪念在这里。我们这每一块砖雕哈，都是一个故事。我们希望借由我们在做这个砖雕的同时，我们可以把它的故事，就是整个串联出我们整个社区的那个这个人那个我们的人文风情这样。所以这整幅画就其实是我们在地的这个的故事。能够打造如此具有在地特色的砖雕墙，其实背后还有一位大功臣，就是居住在当地的知名豪芒雕刻家陈逢宪。陈逢宪近年来积极投入砖雕艺术的创作，而且从2010年开始，他就在下城社区发展协会从事砖雕教学，期盼能够推动艺术社区化、社区艺术化的理念。这是一个台湾的小缩影。台湾呢，现在世界最认同台湾就是人文，台湾的人文最美啊，在一个小小的地方就可以看得到，由社区的里民所共同打造的一个人文的一个作品出来在这里。你要知道，要是每个社区都可以这样子的话，你要知道全台湾是世界化光化亮的。下城社区发展协会可以顺利完成正面砖雕墙，除了仰赖所有志工里民的支持，大家更是秉持有钱出钱、有力出力的精神。例如施工需要的经费，就是由一位热心里民赞助。大家都会合群嘛，那大家都很尽力了。啊，一寡阿公阿嬷他们都非常的热心呐、所以我也是一点点心意了。看见自己的作品可以永久地保留在社区的一个角落，居民们都觉得相当有成就感，同时也多了一份对社区的认同感。这面砖雕墙不仅勾勒出了下城里的人文历史风貌，更将居民团结合作的心意紧紧地漆在墙面上。记者陈明、张文琪新店采访报道。广告后继续来看新北美食通的报道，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现在大新店宽频让你上网没负担，学生光纤上网专案限时限量120MB，每月只要879元。四大贴心优惠，让你的担心通通不用钱。大新店宽频帮你省更多。这一点点看似微不足道，却能让他们坚强地活下去。全台有许多经济弱势家庭需要你的救助，你的小小付出就是他们生命中大大的希望。请捐赠1919食物银行，把食物包送到每个需要帮助的角落。板桥慈惠宫周边有许多美食，其中有一家意大利肉圆打出名号的店家，更是在当地经营了30多年。每天现做的手工肉圆，馅料扎实，淋上了特制的酱料，再配上清爽的鱼丸汤，可是许多人一吃就难以忘怀的好滋味。不锈钢桌上堆满了一个又一个制作霸丸的碟子，一旁的阿姨忙着摆上鹌鹑蛋、香菇、笋块，最后就是主角猪肉上场。每一颗霸丸都得称足58克的精选后腿肉，这样才可以称得上是名副其实的大粒霸丸。每天现做现卖，为的就是要确保品质。那个肉我们都尽量就早上用传统市场温体猪肉，然后当天就5:30就开始给他调一些调味料，先腌制，大概腌制2-3个小时。然后我们比较不会想说用前一天冰过了以后再来处理，这样比较没那么新鲜。对啊，然后好像你那个肉的量都很精准，对不
对，我们都用棚啊在量啊，每一个都，你如果说用手自己凭感觉，每个人捏出来都误差太大。重量的话是依照我爸爸以前的重量，我们把它延伸过来的。饱满扎实的馅料都准备好了以后，最外层的肉圆浆怎么包，那可又是一门学问。不能太薄，更不能太厚，这样都会影响到口感。技巧熟练的帮霸丸做最后修饰的就是第一代老板娘，她谦虚地说，会用碟子来定型是因为自己行慢啦。阮师傅伫做吼，阮师傅伫做，伊无用这盘啊做，无用这碟子啊，这嘿，伊无用安尼，嘿，啊，因用迄个，遮我那厝一个这个，敢那像这盏啊安尼，有空的这，啊，再搁厝一张迄个那像炊粿纸的啊。啊，怎么吼？伊用干那一个模啊尔，手中干那一个模啊呢，一个模啊，爱怎么安尼，底甲用手安尼抿起甲勾咧，啊甲下咧，啊搁面搁甲勾咧，啊刮一个啊，就落去一只大底啊呢。嘿，啊我讲，我甲阮先生讲，安尼我袂晓，啊阮都拢自开始做，阮都用这个盘啊背啊。古早阿我迄有，还搁有几袋啊啦，二十几袋啦，嘿。啊，那这白色的这吼，白色的这，这去定做的啦，去英国定做的，嗯，去爱搁烧烧模啊，啊落去做的，这拢一，这拢一柱，你不看有无吼？啊，迄青迄无甲头戴着，讲老几代啊吼，嘿啦，怀念了呢。其实第一代老板娘会做霸丸，是因为老公在嘉义吃到，觉得口味不错，三度请托老师傅才点头传授手艺。迄阵拄做的是一家路边摊嘛，啊哦，拢看到人哦，拢面拢那做直直烧起来，足想要味起来安尼啦。我甲阮老公讲，无适合，无适合，咱卖做啊，我一直无自在起来安尼啦。但是好口味很快就受到顾客肯定，也让老板娘有了自信。现在每天做霸丸，越做越开心。而一笼100多个霸丸配好料，刚好前一笼起锅。透明有弹性的霸丸让满室生香，而这个蒸的时间也是有诀窍的。下雨天湿气重的时候会煮得硬一点，不然的话它不会干。蒸的时间，冬天跟夏天会不一样。会差一点点，冬天的话多蒸个一两分钟。热腾腾的霸丸稍微放凉，就可以准备送到相隔一条街的门市进行贩售。但是还有一个重要的配角，千万不能忘，那就是酱油膏。用大骨汤，然后加酱油，然后再加一些像油葱酥啊、醋啊，然后麻油上，然后去调，这样比较不会吸碱。对啊。每天要卖的酱汁也是每天都现做，对，没错，而且这个不会留隔天，当天没用完都倒掉，对，可是都用的差不多了，刚好量都配合刚刚好，一切准备就绪，开门迎客。这位大哥很高兴，因为今天他又是第一名。啊，霸丸很好吃啊，对啊，很 Q， 然后皮好吃，因为我是新竹人，以前都吃新竹霸丸。那我它的口感不一样，对，跟其他家不一样，对，而且肉还有里面还有那个香菇，还有那个鸟蛋。除了吃这一份之外，下午还会再带。下午是，对啊，带给朋友吃啊。对对对对，很 Q 啊，它皮也很好吃啊，它的皮也很 Q， 很好吃，蛮有特色的。其实这时候才上午10点半，但是除了这位大哥，还有很多顾客都已经上门，等不及要品尝霸丸的好味道。八加鬼干嘛？北派加，嗯，皮很 Q， 对，肉很多，然后料很丰富，啊皮很 Q， 还蛮长的，对对对。这个时间买是要做中餐，对，帮同事一起买中餐。对对对，大家也都很喜欢吃，非常喜欢。摊位前贴得满满的，有媒体的报道，还有网友票选第一名的好成绩，很多老顾客一吃就是几十年。我们这里，我们的府中路离那个台艺大很近啊，教授啦、医生啦，那因为我们这边是属板桥市中心嘛，那喜欢吃我们霸丸的都是很有品味的哦，因为我们有加米皮，米做的。皮，
那基本上就会觉得有饱足感，不会说吃完了就好像感觉上好像不够饱。可别小看这霸丸，还有虱目鱼丸汤，一套吃下来还真的很有饱足感，而且这好滋味保证让人吃个精光。我们有注意到说我们家的客人啊，每个人都是把霸丸啊、把汤啊全部都喝光光，因为我们家没有设厨余桶，因为大家都很喜欢我们家的食物，然后都吃到都只剩下一点点酱汁而已。看似简单的霸丸，因为两代经营者的坚持，让品质跟口味始终受到消费者肯定，而这样的好滋味路过绝对不能错过，就算是专程来品尝也保证值回票价。记者综合整理报道。来看贝贝亚要提供给您哪些地方上的活动讯息。大金鼎昆平光纤上网六大超值好康营养年，挑战市场最优惠，超快200Mbps光纤上网每月只要999元，现在申办送您超商礼券2000元，或是 3D 偶动漫电影奇人密码15寸稀有好礼二选一，活动详情请洽2917-3939。大新店 Home Security 居家防护欢喜迎羊年6折优惠，春节出游家中影像随时看，给你安心守护，同时申办光纤上网更优惠，加码送3个月富邦居家安心保障，详情请洽2917-3939。新北市政府提醒，防范一氧化碳中毒，天能使用瓦斯热水器应保持室内空气流通，宜优先考量安装屋外，如装室内者应换装为强制排气型热水器，安全才有保障。新店户政事务所即日起至4月份展出林静端女士个人画展，林静端女士的作品素材多元，包括了素描画、亚克力画等等，欢迎民众踊跃前往欣赏。不动产实价登录政策又有新的便民措施了，实价登录系统增修功能，自元月1日起，地政市可以授权已登记的助理员代为线上申报不动产实价登录案件，以适度提高地政市申报效率。新闻的最后是特惠商品资讯。以上的新闻内容都刊登在大新店有线电视的网站上，欢迎您上网点阅。感谢您今天的收看，我是张门琪，我们下个礼拜同一时间再会。